家好，我是青岛振兴机械的 Sarra， 我公司是专业生产塑料机械的生产厂家，我们在冰箱和空调系列产品中有20多年的经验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空调模具的制作过程。首先，根据客户图纸或样品定制模具，如果没有图纸也不用担心，我们有专业的能空调投影仪，使用该投影仪可以准确得到能空调的形状和尺寸等参数。得到能空调形状和尺寸后，将由我们的设计人员进行模具图纸的设计。接下来进行模具制作，先准备原材料，选用4油13优质模具钢，也可以根据客户需求选用细纤头或其他材质。第一步，通过磨糖加工得到模具外形安装尺寸。第二步，通过线切工基层，按照图纸进行模具内部的加工。我公司拥有先进的 CNC 数控中心。第三步，在 CNC 数控加工中心进行模具浆口处理。第四步，在 CNC 加工中心进行模具洗刃和回处理。以上4步完成以后，模具制作基本完成。接下来进行模具电抛光处理，铝膜部分抗氧化处理、电雾处理等。我们的焊接膜内含有内冷却瓶身，在焊接过程中起到冷却能空调的作用，防止开裂。最后由我们的工作人员进行组装，至此一整套模具已经制作完成。出厂前进行模具打标，根据客户需求，如型号、编号等，使用激光打印机进行打标。接下来是我公司能空调系列模具细节展示。我公司制作的模具营销国外100多个国家和地区，深受广大客户好评。长期为海尔、海信、美联、奥克玛等国内大型冰箱制造商提供成套生产线及辅助设备。我公司生产的全套能空调模具包括全自动45度切割膜、焊接膜、检测膜、定型膜、拉孔膜、紧出膜。接下来看看的是能空调的紧出液层演示。我公司制作的模具发货前均会由紧出膜进行检测，以保证质量合格。全自动焊接演示。我公司的焊接模具会进行测试，以保证合格性。焊出的焊脚平整结实，没有焊匀，非常完美。